我遇到任何的挫折困难呢，妈妈都在用她的那双手带领着我成长长大这样。然后我就有特别在这首歌的前中后段呢，都有加一些我们台湾族的古谣，就是摇篮曲的部分，其实很简单。其实我想要叫你们跟我们一起唱，可以？那我会睡着吗？不会。可以跟我一起唱吗？可以，可以哈，好。你确定他们会唱吗？我等一下要教啊。他刚刚说可以耶，难得。OK 吗 ？OK 吗？我等一下就是唱一次，你们唱一次，这样。这首应该说摇篮曲非常的简单，它从头到尾就只有呜啊这两个字而已。呜啊，对啊，呜啊。台语的呜啊。有啊，这样哈，呜啊，对。好哦，好，等一下我唱一句，你们唱一句哦。直接来，等下就直接跟我唱哦。从前面那个呜啊呜哦。Love.
都没有听到你们的声音。